你想找65岁的、45岁的都可以，但是我们要考虑的是，这样的年龄段呢，为什么找我们？那个年龄也不是绝对的，主要是体现的。也就是说，那我能这么理解吗？就是您感觉他身体好，就是身体好。所以说，我们这位姐姐其实，你感觉没那么好，是这个意思吗？我感觉是那个。哦，那就行。我怕您什么？您误导了，别人以为想，我这么身体好，能爬4000多米的，这都不行。那我这个就算了，别人就望而却步了。叔叔，您是因为觉得女士的身体不好，还是觉得您觉得跟女士是没有眼缘的？没法那么详细说了。感觉吧，对他肯定没有感觉，没有感觉。另外这个还有一个就是我这个时期，这我说你就这么120分钟决定那个什么，不一定很科学。他可能包容心可能不是那么好吧，因为他固执，什么事都以我为中心。但是您现在是决定的，肯定一号阿姨不行是吗？啊，行，就这样。是这样是吗？是。好，那如果这样的话，我们让一号女士，咱们先回去休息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这边啊，我这么觉得这个阿姨没什么毛病。对呀，那不挺好的吗？你身体挺好的。我今天是我想象觉得是意外，我没有想到她会想找一个比她自己小10岁的，她认为她自己的身体非常棒。吃的也多哈，可是我觉得他不现实。有好多身体健康的，说实在的，不说别的，咱们这疫情吧，天灾人祸，还有你自己，到了这个岁数，谁也保证不了自己还会有什么病，对吧？因为我们年岁大了以后，身体都是慢慢是滑坡，都是衰竭往下走了。不是咱们年轻年富力强的时候了，对吧？所以呢，我就觉得你的想法太不现实了。要找那么年轻的，那反过来就像老师说，年轻的找你吗？是吧？年轻能看上你吗？是吧？咱们大家这把岁数现实点儿。那如果这样的话，我们就让叔叔见见二号女士，看看行不行，好吗？来，掌声有请我们的二号女嘉宾。你好，哎，你好，各位专家好，主持人好，来，叔，换个位置。这更不成，这更不成啊！你别，你瞅着，为什么？哎呀，这我看人这一上来，这气质就在那儿。你看这女士呢是，这女士什么风采，是不是？先生，您先打量打量我们的二号女士，她的穿着打扮，她的长相，她的气质，她的身体状况，对，她的健康状况，健康状况不错，不错，您是愿意跟我们的二号女士来沟通一下的是吗？先了解一下吧。好，来认识一下我们的二号女士，她的基本情况。二号女士李小华，63岁，黑龙江人，离异，副厅级公务员退休，哈尔滨有独立住房。